为推展终身学习的社会，县政府用心结合社区大学及乐林大学的课程，日前在沙雕文化园区举办学习型城市博览会，共有1000多人参与。教育处长李孟真希望借此吸引并鼓励民众参与终身学习，活到老学到老，达到学习型城市的目标。南投县政府希望将南投县打造成一个学习型城市，那我们很努力将社区大学或乐林大学，甚至在各个社区将所有的社团做一个整合，希望我们所有的南投县的乡亲可以共同来参与。那这一次将近1000多人在我们的沙雕文化园区做一个展现成果，那也让大家更积极了解到我们的社区，我们的学习型城市是充满活力的。在南投社大授课7年的旅游达人连秀华表示，南投县是观光县，上深度旅游班可以让南投人认识及了解自己生长的地方，甚至担任导游，让外县市的人也能认识南投。像我们今年玩的方法很有特殊，我们南投人，我就说你们南投人到底认不认识南投，所以我们来参加的话会参加我们的各种布农的庆典啊，少族的庆典啊，还有赛德克的庆典，所以大家不断来到这里学习到更好的深度以外，而且他可以了解我们在地，而且像我们所有外地的朋友进来的话，我们的同学们就可以当导览，让外地人更了解我们南投。活动会场选择在沙雕文化园区，县议员赖燕雪认为这是行销观光及展现学习型成果的文化的软实力，许多长辈透过学习课程的不同领域学到很多东西，也成长很多。今年度的社区大学终身学习成果展今天在我们的沙雕文化园区举办，也展现出我们南投县呢终身学习文化的一个软实力，看到每一位长辈呢不同的领域有不同的一个成果，非常的开心。我想南投县号称是观光大县，很多的长辈透过我们社区所开辟的课程学到相当多的东西，不管是动态或是静态或是我们的这个 DIY， 让长辈呢都能够透过这一个平台多样的学习。所以今天结合我们沙雕文化园区，一方面行销我们的沙雕文化园区，同时呢也展现出我们成人学习的一个文化的一个软实力。会中也表扬终身学习楷模等等获奖人员及绩优单位，各社区动态表演精彩， DIY 体验及摊位展示也丰富又热闹。县议员赖燕雪肯定这项活动很有意义，期望让南投县达到学习型城市的目标。记者王雪仙南投采访报道。